故事盒子收纳不同故事。萧景白，宋朝时期泽州人，他大约有30岁，是个货郎。做货郎这一行是非常辛苦的，需要经常挑着扁担去偏远的乡下卖货。萧景白为了赚钱养家，咬着牙忍下了这份辛苦。在他的努力下，一家人倒也不用为吃喝发愁。那一日，萧景白又挑着扁担去乡下。他走到半路时，原本晴好的天气忽然变得阴沉起来。不过片刻，大雨便倾盆而下。当时萧景白身处荒野，周围根本没有人家可以暂避，他便跑到一棵大树下避雨。不料他因此遇到一件怪事。萧景白在树下避雨时，看见一个撑着伞的白衣女子。白衣女子径直走到萧景白面前，笑着对他说道：“这位郎君，你在树下避雨实在太危险了，我家就在不远处，你若不嫌弃的话，便去我家避雨吧。”萧景白顺着白衣女子手指的方向看去，隔着雾蒙蒙的雨帘，他隐约看见不远处有3间茅草屋。萧景白看见那3间茅草屋，心里只感觉十分奇怪。刚下雨的时候，他观察过周围的环境，周围根本没有人家，为何白衣女子出现以后，附近就有了3间茅草屋？萧景白怀疑是有蹊跷，便没有理会白衣女子。他沉默地打量着白衣女子，竟然真的发现了不对劲的地方。萧景白观察白衣女子的时候，发现白衣女子穿着一双十分素净的蓝色布鞋，那双布鞋上还绣着几个寿字，分明是死人才会穿的寿鞋。除此之外，萧景白还发现白衣女子的鞋子上干干净净。他一路走到萧景白面前，鞋子上竟然没有沾染泥土。萧景白看到这一幕，越发感觉事情不对劲。这场雨下得那么大，即便白衣女子撑着伞，可她走了那么远的路，她的鞋子怎么可能如此干净？萧景白猛然想起小时候听村里的老人说过，下着雨的天气最容易有鬼怪出没，若是被这些鬼怪迷惑心智，只有死路一条。萧景白看着白衣女子脚上的寿鞋，怀疑白衣女子不是人，他心中莫名有些不安。为了保住命，萧景白并未理会白衣女子。白衣女子见萧景白不理会自己，再次开口对萧景白说道：“我已经在家中备下酒菜，郎君，你就去我家歇歇脚。你在这里还要忍受风吹雨淋，万一感染风寒就不好了。”白衣女子对萧景白好言相劝，萧景白却装聋作哑，假装听不见白衣女子的话。白衣女子好说歹说，见萧景白一直不理会自己，不由皱紧了眉头。她瞪着萧景白问道：“难道你听不见我说话？你也不会说话吗？”萧景白假装迷茫地看着白衣女子，表示自己听不见，也无法说话。白衣女子见萧景白这副模样的，顿时怒火中烧，她指着萧景白破口大骂，骂得一句比一句难听。萧景白仍旧假装听不见白衣女子的话，只是茫然无措地看着她。白衣女子指着萧景白骂了一会儿，她见萧景白仍旧不理会自己，失望地变成一道青烟飞走了。白衣女子离开后，萧景白看见那3间茅草屋消失了，他这才确定白衣女子真的不是人。想到自己装聋作哑逃过这一劫，他暗暗松了一口气。白衣女子离开没多久，大雨便停了下来。萧景白急忙离开了这个是非之地。萧景白走了小半个时辰的路，平安到了一座村庄。他在那座村庄卖货时，向当地人说起了自己的遭遇。一个老汉听了萧景白的话，瞬间变了脸色。他上下打量着萧景白，一字一句地说道：“幸好你没有理会那个白衣女子，否则你就活不成了。”老汉告诉萧景白，那个白衣女子名叫纯儿，是个外地人，父母亡故后，纯儿来此地投奔姨母，姨母嫌弃她是个累赘，将她拒之门外。纯儿无处可去，只得四处乞讨。不料几个无赖看见美貌的纯儿，直接将她拖到那片荒野地里玷污致死。
纯儿死得凄惨，怨气太重，因此她死以后变成了厉鬼。纯儿因此是恨透了男人，她变成厉鬼以后，惩治了那些欺负她的无赖，可她并没有去阴曹地府报道，她的亡魂一直在那片荒地附近飘荡。若是有男人经过那里，纯儿就会想尽办法迷惑那些男人，凡是与纯儿搭话的男人都被纯儿夺走了生命。附近的人们经常被纯儿的亡魂折磨，都不敢去那片荒地。他们想了许多办法，想要超度纯儿的亡魂，可纯儿的怨念太深，人们根本不是他的对手。萧敬白听了老汉的话，暗暗庆幸自己没有理会纯儿，依靠装聋作哑逃过了这一劫。萧敬白知道纯儿的遭遇后，十分同情纯儿，他担心纯儿继续留在那里害人，便四处打听对付鬼怪的高手，打算超度纯儿的亡魂。后来萧敬白找到一个十分厉害的道士，那道士法力高强，他轻松地超度了纯儿的亡魂。此后那里再也没有发生过怪事了。萧敬白经过这件事后，不管做什么事情都变得格外谨慎，因此他很少遇到这样的麻烦事了。本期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欢迎点赞订阅，您的点赞订阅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与鼓励，我们下期再见。